由姜涛、李嘉文同埋台湾女星宋文华合作演出嘅电影《我的天堂城市》日前喺元芳举行首映礼，三位男女主角都有出席噶。我今天的梦想只有希望这部电影大家都可以看到，对，所以麻烦大家香港的朋友们，对，一定会嘅，一定会。姜涛咧，我的梦想，我的梦想，希望大家都开心幸福。你哋幸唔幸福先？大声啲，幸唔幸福？好啦，佢答咗啦。我再嚟 Jessica 咧。我嘅梦想就系成为一位演员啦，咁而家就实行紧啦，咁所以好开心。电影首映礼由 Catch 优惠平台冠名赞助，但系就喺首映礼即将圆满结束之际 ，Catch 竟然喺官方社交平台度宣布，同呢套电影出品及发行公司 MediaLink 永不合作。Catch 喺社交平台度发出重要声明，用词语气都几重噶，仲喺留言区度话 ，Catch 代表喺首映礼入面已经离场表示不满。由此可见，我的天堂城市首映礼系今次宣告永不合作事件嘅导火线。Catch 网站亦都已经将呢套电影嘅活动页面由官方网站入面移除。由于 Catch 就冇交代系咩原因，所以网民对有关声明都觉得耐人寻味啊！到底佢哋系因为啲咩事而反面嘅呢？